大家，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我的频道，我是 Elise。那么今天的视频呢，是一个关于 MAC 的 One Brand Shopping Haul Unboxings， 里面呢就包括有一个粉底液。 也买了一个气垫，这个 series 其实在 online 红了很久，但是呢，我相信有很多人很纠结，这样子我要买粉底液好一点呢，还是买气垫好一点呢？所以呢，我就打算两个都买起来，然后做一个半边脸的实测给你们看，然后可以跟你们分析，看你们觉得哪里更适合你们自己。我还有买一个这个之前新出的这个腮红，其实呢，这一单东西呢，我是在 这个腮红出了不久过后，我就已经先 online 下单买了的。但是呢，令人生气就是我几乎用了1个月多一点的时间，我才收到了这一单东西。为什么呢？等一下我一边上妆一边会跟你们讲。最后呢，也要跟你们说一下，我也有买一个这个来自 MAC 的这个 lip oil。这个 lip oil 其实出了很久了，然后只是我发觉好像没有很多人讨论它。但是因为我最近呢就会 比较喜欢那种很水润啊、很玻璃唇的那种唇妆的感觉，所以呢，我就想说买一个回来试试看。首先呢，我会这一半边脸先上粉底液，然后这一半边呢，我就来上气垫。那么首先就是粉底的部分，粉底就是这样子的。然后因为我非常不喜欢这个盖头的设计，所以我会不要掉这个。然后我就要把它换上我买的这个 pump 头。我真的觉得粉底液就应该要设计到是有这种 pump 的，不然每次这样子开关，我真是觉得有点恶心。然后，而且粉底液很容易氧化。我首先呢，我就把它挤出来哦，其实还蛮安全的嘞。我这样子挤，我发现我挤不出来，我才发现哦，它开了这个头了过后呢，你还这样子把它转过来， 你才可以挤到粉底液。然后我想跟你们报告一下，我买的粉底液色号是 NC15， 气垫我买的是 NC20。为什么我会买不一样色号呢？因为我看到很多 online 的人说呢，气垫呢它会比较白一点，因为 NCO 的期间呢，就是很多店也没有开嘛。然后后来 MCO 了过后呢，他们就是虽然很多美妆店已经开始开回了，但是呢，它都是全部都是那种没有 test 的状态，所以呢，我也试不到，所以我也就是在 online 上面盲选色号，所以我希望是 OK 的。好，那么首先我会均匀的点在我的 脸，那么我就用海绵袋把它们推开。我觉得这个粉底液哦，很多人都会讲它是那种很持久啊、控油啊，然后高遮瑕啊，然后抗汗这样子，所以我一直以来都会觉得它是一个 可能比较厚重一点的粉底，但是其实我今天这样子上哦，一上来我真的是感觉它是一个蛮轻薄的，它确实是一个雾面的粉底液啦。然后我觉得它这样子上半边脸哦，它是可以讲是完全均匀掉我的肤色了。然后呢，遮瑕的效果我觉得也不错，不过虽然是我的黑眼圈它没有讲遮到很完全啊，大概只遮了50%。然后它的修饰纹理的效果，5颗星来说，我会给它大概 4颗星。然后这个是我刚刚上1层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那么现在我就再来上第2层，就是重点遮瑕在眼下的部分，看一下它会不会堆叠它的遮瑕力。 然后呢，这个就是上了2层的效果，我觉得它的遮瑕力呢是可以堆叠的，但是呢，它堆叠的程度没有讲到非常的高。然后就算上了2层呢，完全都不会有那种厚重感啊、皮肤很难呼吸的感觉。然后至于它遮毛孔呢，我是觉得5颗星来说，我会给它4颗星。然后遮瑕力度呢，我也会给它大概3.5颗星，因为它不是那种很厚重的感觉。黏的话呢是有一点点黏，但是我可以想说再给它 set 一下，看一下它刺进皮肤了过后呢，可能就会没有这么黏。接下来就是我们气垫的部分啦。气垫呢就是很漂亮，这个真的是当初 它刚出不久，我就觉得它很美很美。它就是一个这样子白色的一个气垫粉扑，然后里面呢是黑色的，然后打开这个真的是全新的，完全还没有用过。大概里面是这样子，然后它就是一个很标准的 cushion， 就是里面有一个气垫。好，轻轻沾一下。 As long as I'm safely in your arms, and it don't really matter where we
这边呢就是我上了一层的效果，然后我是觉得呢，它的遮瑕力度呢，很像是有比粉底液来的再高一点点，然后保湿程度来说，我是觉得气垫呢也会比粉底液再好一点，但这不是废话吗？气垫本来就会比粉底液保湿度来的再高一点。我个人觉得，虽然他们两个都是属于同一个 series， 都是 Studio Fix 的，但是呢，气垫跟这个粉底液呢还是有差别的，然后这个呢给我感觉它会比较有一点水润的那种光泽感，然后这个呢就是那种比较柔雾的感觉，这是他们两个人之间的差别。至于遮瑕方面呢，如刚刚所说，我觉得这个的遮瑕度呢会比这个的再来的高一点，可能是我这个直接这样子tap上脸，然后以轻薄程度来说呢，我就会觉得这个的感觉再薄一点。然后这个的感觉呢，可能就比较保湿一点。至于修饰肌肤纹理啊，然后修饰毛孔，我个人是觉得这两边的效果呢都是差不多一样的。好，由于今天是一个实测的关系，所以呢，我也不打算再加什么额外的遮瑕，我就看他们最后的那个掉遮瑕的程度呢，会不会差不多一样？因为他们呢这样子，我现在摸上去的上完妆是有一点点黏的，它不是那种可以成摸到完全摸到是粉那种感觉。所以呢，我要来先上一个蜜粉，但是由于是因为他们两个 PK 实测嘛，所以我会尽量两边都沾一样分量的蜜粉，我就这样沾一点点，真的是很一点哦。然后简单的这样子来上在 T 区，然后脸颊呢就是很简单的带过。好了，定完妆呢大概是这样。它两边的妆效，现在肉眼这样子看，其实两边是差不多，但是我觉得 online 的人讲他们两个之间的色号。会说气垫会比较白一点，那这个呢是气垫的 NC20，这个是粉底的 NC15。我个人是觉得很多人都说粉底会偏白一点，然后你要买在低一阶的色号，我个人是觉得没有必要啦，因为你看 NC20，我觉得比起 NC15，就是深至少有真的是差1度那么多哎，所以我是觉得如果你用 NC15就买回 NC15，你用 NC20就买回 NC20就好。Feeling like Pluto, you already knew though. I'm hiding just behind the stars, but how come the stars don't shine when it's day? How come the sky at night makes me this way? Why you so far away? Galaxy cast away, watching you hopelessly. Why aren't you home with me? Space makes me sad. Space makes me sad. 就那么高呢，是来自这个 Benefit 的 They Are Real 的一个这个睫毛膏，自己觉得它的效果还不错，是很卷翘、浓密、纤长的那一种，然后呢，持妆度也不错，然后也不太会晕。但唯一我觉得它不好的地方就是它这个头实在是太大了，它就很像这种比较大的刷头，就是很需要睫毛打底膏这种东西。如果你已经有先擦睫毛打底膏，那睫毛本来就已经变得比较浓密纤长，你再上这个，它就很容易上。如果是你们的眼皮不小心沾到睫毛膏呢，就不要很紧张，立刻把棉花棒拿出来，然后这样子要擦掉它。不然我跟你讲，那个睫毛膏还没有干哦，你一擦哦，完蛋！我跟你讲，你的睫毛就是这样子拖一个过去黑黑的，所以等它完全干了，你轻轻抹一下，它就掉了。修容呢，要用到的就是这个来自它的修容打亮加腮红盘。那么接着下去呢，我们就来打亮，要用到是这一款来自贝卡的。我跟你说，贝卡打亮是真的很好用，就是那种很亮，亮上宇宙天际的那一种亮。
the stars. 啊，我忘记上腮红了，我应该洗完容上完腮红，然后我才上打亮，但是我就是忘记了。我们今天的主角之一就是呢，这个来自 MAC 的 Grow to Play 这个 series 的这个腮红，然后我买的色号是 Grand。然后呢，它是一个这样子透明，因为一向来哦 ，MAC 的腮红啊，我有点懒惰去拿，它都是那种黑色包装的。然后呢，这一次它就出了一个这种完全是透明包装的，我觉得反而很好看诶。但是这个包装的塑料感其实还蛮重的。然后呢，它里面是这样子的，它里面有一个壳，但我可以理解为什么它需要这个壳，因为呢，这个腮红呢，它是那种很软的，你一按下去哦，它就有点会凹进去这样子。然后呢，这个 series 呢也是 MAC 它第一次出这样子质地的腮红，然后我就觉得它非常有趣，因为你知道嘛，美国的开价 ColourPop 也是很喜欢出这种很软的质地的东西，然后我很喜欢 ColourPop 的东西，尤其是他们这种比较软质地 Super Sharp Shadow 啊，还是它那个 Highlighter 啊，所以我想说 MAC 既然出了一个类似质地的，我就想说买来试看看好不好用。那我给你们看看它的颜色。我觉得这个颜色应该是不管是白皮、黄皮，应该都是甚至是比较健康肤色的人都可以驾驭的颜色。觉得刷子沾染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刷具是可以沾染的。然后呢，我就来先上脸看一下它可不可以上到很均匀。可以耶，它是一个比较膏状的，但是呢，我先上了蜜粉，再上它哦。也没什么问题，我觉得它颜色很好看，非常提气色。不错不错。然后另外一边呢，我想说可以试用手来看看。我觉得它用手推呢，会比用刷具推呢来的更加的薄透一点。它的颜色呢，上脸会有那种更加透的感觉。然后它上脸呢，它就会有层那种。它不会还是黏很膏状，它会直接上脸，它就会变成那种比较粉状类的感觉。所以呢，我觉得它也不太会影响底妆。接下来就是今天这个 MAC 的 unboxing 的最后一样东西，就是来自MAC 的这个唇油 Lip Oil， 然后我买的色号是898的 Hit Me Up， 它是一个非常好看显气质的玫瑰色。虽然你一上去感觉会有点存在感，但是呢，随着时间慢慢的 set 了过后呢，那个感觉就没有这么强烈了，就慢慢说你可以适应它，然后它慢慢它比较刺进嘴巴呢，它就不会有一层东西糊在我嘴巴那种感觉。但因为这一款产品呢，它本来就 claim 它自己是一个 lip oil， 所以我本来就是会 expect 它一上嘴呢，就是会比较有存在感的感觉了。然后可是因为它颜色非常的好看。总的来说，我就是不后悔会买这个，但是会不会因为它很好用，想到就是又保湿又滋润哦，又很好用到我想要买第二个呢？这样我又不会。回来啦，那我是简单的随便卷了我的头发，然后绑了一个头发，然后呢，现在的时间是3点半，对，3点37分，比起刚刚上妆的时间是过了1个小时，然后现在过了1个小时的状态呢是完全没有出油，然后也没有浮粉，没有任何的状况，然后一切都很好，而且它现在有更刺激皮肤，有更好看的状态。然后呢，今天一整天我是会在家里的啦，那我是打算要收拾一下我的房间，然后我也没有开冷气，然后就是一个可能开风扇啊，很普通的这样子状态下去测试这一罐粉底的持妆度。然后呢，今天的平均气温呢是31度，算是一个不算太热，但也绝对不凉的状态。然后我也觉得收拾房间也是一个体力劳动，所以可能也会出一点汗，这样正好是一个好时机测试一下这罐粉底的整个持妆能力。那么我们就接着往下看下去吧。现在的时间呢是5点19分，然后现在过了差不多快要3个小时的情况下呢，我觉得我整个妆容的完整度呢还是很高的，所以暂时是不需要任何补妆的动作。我现在觉得两边，一边是粉底液，然后一边是那个气垫嘛，然后我觉得他们的状况都差不多，只是我可以感觉到很像是粉底这边可以再美，就是再完整再美多一点，然后这边呢就感觉再亮一点，就开始好像要有一点冒油光的感觉。两边的妆感都还是很漂亮很完整，然后也没有什么卡纹啊卡粉的问题。不对，
我觉得鼻翼这边可能是因为粉底液会干一点，所以我觉得它鼻翼这边呢有一点点小卡纹，就是有一点小卡。但是呢 ，cushion 这边呢就很完整、很完美，没有事情。可是因为 cushion 通常都是保湿度高一点，所以呢它就没有这种卡纹啊、卡粉的问题。而粉底液通常保湿度没有这么高，再加上因为最近我有偷懒，然后有几天都偷偷 skip 掉，没有擦保养品，所以呢，我最近皮肤状况确实不太好，就是有蛮干的，所以它这样子一点点卡纹，我是觉得可以接受。那么我现在是要出去吃晚餐，我就过几个小时再回来跟你们报告。Hello， 欢迎回来。现在的时间是晚上的9点42分。我是觉得 overall 来说呢，过了7个小时过后呢，它的完整度还是蛮高的。然后刚刚呢，我是有出去吃晚餐的，然后呢，全程呢我也是有戴口罩，因为呢多少你这样子一直戴着呢，它都是会蹭粉底下来。但是我觉得它蹭粉底下来的状况没有讲到很多，也没有讲到很严重。在脸上的妆感来讲呢，它的完整性还是蛮高的。其实一开始这个Studio Freaks 的这个 series 的粉底加气垫的 PK 呢，我一开始是比较看好粉底液的，因为我觉得气垫多数都是会比较保湿，所以我觉得它的持妆度来说呢，可能粉底会比较酥一点。但是我没有想到在我的脸上的持妆度来讲，我觉得过了这么多个小时哦，反而是气垫这边会比较漂亮，反而粉底这边呢，嘴巴这边就开始有一点点浮粉的状态了，所以其实我有一点点没想到，在我的脸上这2个的 PK 呢，可以讲是气垫完胜，但是 overall 来说呢，我觉得他们2个的妆感还是很好的，还是很漂亮的。额头呢2个的状况是差不多，然后脸颊的部分呢也是两边差不多，只是我觉得呢，气垫这边它感觉会比较有光泽感。鼻子感觉出油的状态呢也是差不多，只是鼻翼方面呢，就是气垫这边会维持度比较好，反而这边呢就有一点点脱妆。唯一让我惊讶的是嘴角这边，你可以看到它这边真的是整个开始有点浮粉了，浮浮的感觉。而气垫这边呢是完全没有什么问题的。然后呢，今天的天气呢是如刚刚所报告这样是30多度、31度、32度左右，然后算是蛮热的一个天气。然后呢，我也没有待在冷气房，我在家呢都是这样子开风扇而已。然后呢，也是刚刚有整理一下家里啊，有体力劳动，有出到汗一下。然后过后呢，我有出去吃晚餐，然后呢是全程有戴口罩，因为平时我们戴口罩呢都会这样子一直裹在里面，然后里面会有蒸汽这样子，所以通常呢粉底液会脱妆啊，会浮一点点啊，都是可以理解的。然后这个粉底液呢，它防沾染的能力没有讲到很好，就是如果你戴口罩的话呢，它还是会沾下来，但是情况不算严重。然后呢，刚刚我出去吃晚餐是韩国烧烤，然后还是整个很热大爆汗的情况。我惊讶的是它居然没什么脱妆，气垫这边是很完好的，然后呢粉底这边嘴巴这一晒呢会比较浮粉一点。我也觉得这个粉底其实会有一点点暗沉现象，但是呢它暗沉的状况呢没有讲到非常的严重。然后其他方面我觉得它的维持度也很好，我的眼线几乎是没有什么晕开，看到吗？我的眼线，因为就想说它这边没有什么出油的话，我的眼线的维持度才可以到这么好。接着是我眼下的细纹，因为平时我眼下细纹是还蛮严重的，就很像我之前实测那个 Too Faced 的粉底液，到了9个小时过后呢，我眼下的细纹是卡纹卡到很夸张，就是一条一条这样子。但是这个呢，我觉得它的情况没有讲到很严重，这个是气垫这边没什么卡纹，然后粉底这边呢就有比气垫这边来说是多一点点。然后出油过了这样多个小时呢，它出油状况呢是有的，但是呢它的状态没有讲到油光满面的状态。那我就来试一下压掉这些油光，看一下它可不可以就是恢复到一个很漂亮很完好的状态。就虽然没有讲到全新好像刚画上去这样，但是它真的是可以恢复到一个很漂亮的状态。然后它按了油光下来，它会不会有一点掉粉的情况呢？是会有一点点的。所以我觉得这一款可以。如果是你要去那种很热的国家旅行啊，然后你要找一个超级无敌持妆的粉底还是气垫的话，我觉得你可以考虑 MAC 的这一款 Studio Freaks 的这个 series。
然后呢，接下来想跟你们反馈一下这一个腮红。这个腮红呢，我非常的喜欢，因为它上去的妆感呢，有那种可以自然融进皮肤，然后透出来的感觉。就这个腮红的持妆度呢，我觉得很不错。就even现在过了7个小时，在我脸上呢，它还是有的，它有一点点掉。但是我觉得它掉是因为刚刚我戴着那个口罩呢，一直在摩擦我的脸，它多少都会掉一点，但是还没有讲到完全掉完。这个我很满意，它的整个持妆度、色泽的呈现，然后它的晕染力，我都觉得是很符合，就是我对它的期待的。然后最后呢是这个唇油，这个唇油的颜色是真的是很美，而且我觉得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它是那种比较水润，它不算水润，它是油的，你一擦上去呢会有一点厚重感，是有点 feel 到它，但是随着就是你可能擦一个15分钟、20分钟，你比较习惯它过后，其实我基本上是不会特别感觉到那种很厚、很不舒服的感觉。它随着时间久了，它整个润泽感开始掉完了没有过后，它也是会留下一个淡淡的唇色在你嘴巴上面，然后它也很好补妆，它不会那种越补越干，然后越补唇纹越深，它补完了过后它又可以恢复到一个很漂亮的状态。至于你讲它是一个唇油，它会不会粘呢？我是觉得以唇油来说，它虽然擦上去会有一种厚重感，但是呢它是完全不粘的，你看。然后刚刚呢，我在按完了这个油光了过后呢，我发现刚刚一开始我觉得它粉底液这边呢，嘴巴这边呢，就开始有点看到那个粉底好像没有很贴肤肤的感觉。但我发觉它刚刚我一按完了过后呢，它那个感觉又完全消失了。所以我觉得这一款粉底液呢，如果你开始觉得它出油了啊，然后妆感没有很漂亮，没有很贴，你不要担心，也不要慌，你就拿出一个滴数出来。就是轻轻这样子按呀，记得哦，粉底液出油绝对不要擦的，你用擦的话，你的粉底液就这样子给你抹掉了。你要轻轻这样子按呀。我觉得过了7个小时过后呢，如果你问我它的遮瑕有没有掉，我是觉得有。就可能是我跟它上去100% 来讲呢，它整个妆感的完整度跟整个遮瑕的维持度呢是维持在80%，它没有掉很多，但是还是有一点点，没有讲到100%。但我觉得很少粉底可以做到很多个小时后还是100% 完整的在那边，它通常多少都会有一点掉。好，以上呢就是今天所有的内容啦，这个是关于到 Studio Fix 的这个 series 的粉底液加气垫的实测，然后我 overall 用上去呢，我觉得我非常的喜欢。然后我觉得这一个 series 呢，各个皮肤都可以用吧，因为我觉得虽然它是算是很持妆的，但是它控油能力没有讲到那种非常非常爆干那种，所以我觉得干肌如果你要用的话呢，我是觉得 OK 的，只是你的妆前的保湿打底要做好。然后如果你是油肌的人呢，我就觉得真是很推荐你这一款。然后如果你再适当的用蜜粉去定妆，应该是可以超级无敌持妆。因为我今天呢，我觉得我用的蜜粉是很少量的那种，就是一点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 set 回正常你们会用到的那种分量呢，它的持妆度绝对会更加的好。混合性的人呢，我是觉得你的脸颊要做好保湿，然后你的体质呢，可能可以用一些比较控油，像 Benefit 的那一个 Pore Perfection 的那一个控油一点的去打底，然后它整个维持度会更加的棒。那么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先到这里啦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欢迎你按赞然后订阅我的频道。然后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跟问题呢，我非常欢迎你在下方留言，然后我们可以互相交流。那么我们就先到这里吧，拜拜。